国际巨星相继来高雄开唱，而现在最新的消息是，九月份又有一位重量级的艺人要到高雄来开演唱会。这位重量级的艺人就是他，火星人布鲁诺。地点选在能够容纳5.5万人的摄影主场馆。火星人布鲁诺有14座的葛莱美奖，全球超过2亿张单曲销售成绩。高雄我们今年多那么多演唱会，是蛮加分的。因为年轻人都喜欢演唱会嘛，网络上就是哦，陈绮曼你又来了，怎么又是这种大型演唱会？没错，又是高雄。而不只是火星人布鲁诺，同样选在幸运主场馆开唱的，还有日本的摇滚天团 One OK Rock。今年世界巡回演唱会除了东京之外，唯一的亚洲城市就选择高雄。 One OK Rock 是第一组登上高雄试运的日本乐团，九月对高雄来说演唱会一场又一场。我想你是爱我的。金曲歌后蔡健雅宣布高雄巨蛋开唱，开卖后门票3分钟完售。九月份一开始是先由国内男团 Energy 打头阵，接下来就是火星人布鲁诺、蔡健雅、One OK Rap， 最后还有郑仲基。10月份徐佳莹接力，到了11月还有英国天团接招合唱团。英国天团制造合唱团11月16号将在高雄的流行音乐中心开唱，再加上最新宣布的火星人布鲁诺，歌迷们摩拳擦掌抢票，准备要挤进高雄大饱耳福。三立新闻胡欣、何振凤高雄报道。